城巴佬不能在大城市里插秧的遗憾，烧到有一个商场把插秧大赛搬到了商场里。除了大自然的蚂蟥，该复刻的全都复刻了，泥泞的黄土，鲜嫩的秧苗。但是请问这里的草帽是起到了什么作用呢？是表达了插秧者的思乡之情吗？小时候做梦要吹着空调插秧的幻想，没想到真的实现了。我承认我是守旧派了，都这样了，评论区还在真情实感的指导插秧要倒着插，就是说都到商场里插秧了，倒着插正着插，对他们好像也没啥区别。种田文都不敢写的桥段，在现实里上演了。农村孩子就这么失禁的看着这群城巴佬。